氯是一种广泛应用于日常生活中的消毒剂，尤其是在自来水厂和其他公共场所的饮用水处理过程中，经常会使用氯来进行消毒处理。那么，为什么需要在饮用水中加氯呢？首先，加氯可以有效地灭活水中的病菌和病毒，以保证水的安全。病菌和病毒可以引起多种水传播疾病，如霍乱、伤寒、肝炎等等。如果没有消毒处理，这些病原体就有可能通过饮用水被摄入人体，导致疾病的发生。其次，加氯也可以防止水中的藻类和细菌生长。水中的藻类和细菌不仅会降低水的质量，而且还会破坏水的卫生。需要注意的是，虽然氯可以有效的消毒，但如果使用不当也会产生负面影响。比如氯过多会使得水的味道和气味出现异味，同时也可能对人体健康造成一定的危害。因此在使用氯消毒剂时，需要注意浓度的控制和正确的使用方法。从历史背景上来看，氯是在1800年代初期首次被用于消毒水源的。当时英国爆发了霍乱疫情，而医生约翰斯诺通过调查水源，证明了霍乱以水传播的事实，并通过在饮用水中加氯解决了疫情。至今，氯仍然是一种广泛使用的消毒剂，保障着大家饮用水的安全。如果在饮用水中不加氯，水源中的细菌、病毒等病原体就会得以生长繁殖，进而传染到人体。一旦被感染，人体有可能发生许多严重的疾病，包括霍乱、伤寒、痢疾等。因此，饮用水消毒是维护公共卫生和人类健康的必须措施之一。然而，在饮用水中加氯也需要注意控制浓度，过高或者过低都可能对人体健康产生负面影响。如果氯浓度过高，会导致水的异味、异色等质量问题，还会引起眼部刺激、喉头灼痛等症状；而氯浓度过低则会导致无法有效消毒，从而增加人类感染病原体的风险。另外，值得一提的是，饮用水加氯还有一些冷知识，如下。一、饮用水消毒并不单单是加氯这一种方法，还包括紫外线消毒、臭氧消毒等其他方法。二、氯可以通过氯化钠、次氯酸钙、次氯酸钠等方法加入饮用水中。三、尽管氯被广泛应用于饮用水消毒方面，但其也存在一些争议和局限性，如有时会产生致癌物质亚硝胺等问题。总之，饮用水消毒不仅是人类卫生健康的重要保障，同时也需要注意掌握适当加氯的方法，以确保水源的安全。二氧化氯消毒剂。